在地下1000多米深的地方，他突然开始呕血、咳嗽，可很快他已经站不住了，他越来越虚弱，意识开始模糊。而出口距离他们至少还有10几个小时的路程。更糟的是，这里是土耳其最深的洞穴之一，狭窄、寒冷，没有光，任何移动都需要绳索技术。他们只能停在原地，一个人在黑暗中不断失血，其他人什么都做不了。求救信号发了出去，可从地面到这里，光是下来就要1天时间。那这个人能撑到救援赶到吗？如果救到了，又该怎么把他从地下1000多米抬出去？大家好，我是伐木累，欢迎观看本期的真实洞穴救援故事。故事发生在2023年9月2日，土耳其南部托罗斯山脉的莫尔卡洞穴。马克·迪基从来都不是那种毫无准备就闯进危险地带的人。40岁的他是美国最资深的洞穴探险家之一，几十年里，他一直在地下穿梭，走遍了美国20个州，还有10个国家的洞穴系统。他成年后的大部分人生，不只是自己探洞，还在教别人怎么安全地做这件事。他是国家洞穴救援委员会的教官，欧洲洞穴救援协会医疗委员会的秘书，还自己创办了一家非营利组织，专门做洞穴安全教育。如果要列一份地下最懂行的人名单，马克绝对排在最前面。可这些所有的经验、资历、专业，在2023年9月2日那天早上全都没用了。在地下300多米深的地方，他的身体突然垮了。莫尔卡洞穴位于土耳其南部的梅尔辛省，属于托罗斯山脉，是全国第3深的洞穴，垂直深度大约1276米，超过4180英尺，直直扎进山底的石灰岩里。这里不是给普通游客或者业余爱好者随便进的地方，就算是体能极好、经验丰富的探洞者，在理想条件下，从洞底回到地面也要整整15个小时。洞穴里全是陡峭的竖井、狭窄曲折的通道，需要专业绳索技术才能通过的深坑，还有终年冰冷的地下水池，水温常年只有4摄氏度左右，完全就是极限环境。而马克比谁都清楚这一点，他当时是跟着一支国际科考队，在为安纳托利亚洞穴研究组织测绘洞穴系统，这就是他一辈子在做的事。他本来如鱼得水，可毫无征兆的，他的身体出了致命问题。9月2日那天，他和几名队友，包括几名美国人，在洞穴深处，他的胃开始出血，一开始是咳嗽，然后呕吐，紧接着出现了最可怕、最明确的信号，这不是普通生病。他不停地呕血，意识越来越模糊，每过1小时都更难撑住。就算在地面，消化道出血都是要立刻送进重症监护室的紧急情况。而在300多米深，理想情况下也要15小时才能出去的洞穴里，再加上身体已经虚弱到根本爬不上去，这已经是另一个级别的绝境。马克的搭档杰西卡·范奥尔当时就在他身边，他本身是受过训练的护理人员，也是洞穴救援员。可当他看到马克蜷缩在地上，脸色惨白，几乎失去意识时，那种冲击是他这辈子从没经历过的。马克自己也知道情况有多糟，他后来平静又直白地说，他已经推开了死神的门，往里面看过了。队友们只能做唯一能做的事，立刻求救。求救信号从洞穴深处一路传出去，发到了欧洲洞穴救援协会。从那一刻起，现代史上规模最大、难度最高的洞穴救援行动之一正式启动。第二天，匈牙利洞穴救援队的队员和随行医生进入洞穴，下到马克所在的营地，深度大约1040米，约3400英尺。队员们给这个营地取名希望营地。第3天，保加利亚救援队也带着医生和护理人员赶到。在土耳其冰冷黑暗的地下，马克开始接受静脉输液、保护胃黏膜的药物、凝血药剂，前后一共输了6个单位的血，用来控制大出血。这6袋血是救援人员从欧洲各国飞过来，亲手扛进山里，在洞穴里爬了好几个小时，穿过复杂通道，送到一个素不相识的人身边。马克后来非常肯定地说，土耳其政府反应速度极快，把医疗物资及时送到地下，救了他一命。他当时真的就差一步。到9月7日，也就是他病倒后的第5天，马克情况稳定了，可以坐起来，在洞穴里录了一段视频。他脸色苍白、消瘦，在希望营地昏暗的灯光里靠着，身处地下将近1000米深处，但他活着、清醒，还能说话。他感谢土耳其政府，感谢救援人员，感谢所有为他而来的人。出血已经止住，有人扶着他也能站起来。
但有人扶着能站和爬出土耳其最深的洞穴之一，完全是两码事。现场医疗团队做出决定，马克不能自己爬出去，必须用担架抬出来。这个决定明明是为了保命，却把一场本就艰难的救援变成了复杂到难以想象的工程。用担架把人从莫尔卡洞穴运出来，预计要3到4天，而一个健康、经验丰富的探洞者自己爬，只需要15到16小时。你要明白这些救援人员面对的是什么地形。马克要上升的距离比帝国大厦高度的2倍还要多，而且不是直线，不是宽敞通道，而是狭窄的夹缝、水平小洞，需要全套绳索技术的垂直竖井，还有接近冰点的水池，全程还要带着一个躺在担架上的成年男人。欧洲洞穴救援协会把撤离路线分成7段，交给6支国际救援队，总共超过190人参与。医生、护理人员、资深探洞者来自匈牙利、保加利亚、意大利、克罗地亚、波兰、罗马尼亚、乌克兰和土耳其。他们轮班倒，24小时不停，不让任何一支队伍透支。每支队伍负责自己那一段，把马克接力传给下一组。这是一场在大山黑暗里进行的接力赛，接力棒就是一条人命。撤离过程中，马克一直躺在担架上，连着输液管，身边时刻有医生守着。他清醒明白，完全依赖身边这近200个人。他被抬过一条条自己无比熟悉的通道，却什么忙也帮不上。对马克这种一辈子都在地下救别人的人来说，这种无助比身体上的痛苦更煎熬。一天又一天，担架在莫尔卡洞穴里一点点向上挪，每一段竖井都要搭建绳索系统，在寒冷、狭窄、潮湿的环境里精准配合，几乎不能出一点错。每一段水平通道本来只够1个人单独通过，现在要挤着担架和6只引路的手。洞穴外，全世界都在关注。记者把摄像机架在洞口，马克的父母盯着每一条更新。全球洞穴救援圈实时监控通讯，土耳其政府从第1小时起就全力投入。正是这份投入，让马克在最关键的最初几天活了下来。有人预估这次救援可能要2到3周，可见200人轮班拼命推进，在洞里休息、吃饭、睡觉，然后再起来，把担架再往上推一段。2023年9月13日，马克在希望营地倒下后的第11天，当地时间凌晨0点37分，他被抬出了莫尔卡洞穴，重新呼吸到山里夜晚的空气。他躺在担架上，苍白、消瘦，但活着。在等了近2周的摄像机灯光里，他笑了。他说，能重新回到地面，感觉太棒了。这真是一场疯狂到极致的冒险，但他上来了，安全了。他的父母说，那一刻的安心无法用语言形容。土耳其灾害管理部门负责人表示，他身体状况良好。在那群疲惫、满身泥土却无比伟大的人群里，来自整个欧洲的近200名救援人员终于可以停下脚步。马克康复了，而你从这件事就能看出他是个什么样的人。他已经在计划什么时候再回到地下。有些人从死神门口走一遭回来，会永远远离危险；有些人看过死亡之后恢复过来，就开始规划下一次深入。马克显然是第2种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到这里就全部结束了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